今天的这期影片的含金量极高，我强烈建议你准备好纸笔，因为我们接下来要讨论的不是那些只会看线图的散户在想什么，而是这个地球上掌握住几兆美元资金的神级大佬们，他们在2025年底的最后一刻做出了什么样的生死抉择。我是麦门，在这个充满杂讯的市场里，我不负责讨好你，我只告诉你资本世界运作的真相。每当美国证券交易委员会公布最新一季的 13F 报告，华尔街所谓的聪明钱，他们的底牌就会被摊在阳光下。大家回想一下2025年的第四季是个什么样的鬼故事吗？美股在高档疯狂震荡， AI 产业的泡沫论满天飞，川普的关税政策像个不定时炸弹，通膨的幽灵还在背后徘徊。在这种极度复杂、极度凶险的宏观环境下，全球最顶尖的基金经理人是如何调整资金布局的？今天我要带你深度解析5座华尔街的大山：波克夏、桥水、阿帕卢萨、索罗斯基金与橡树资本。透过拆解这5大巨头2025年第4季的持仓变化，我们不仅能一窥大师们对未来的市场定价逻辑，更能从中淬炼出指引2026年投资方向的关键密码。我们不只要看他们买什么，更要看他们怕什么。很多人看 13F 报告只会看大佬买了什么，我就跟着买。各位，如果你是这种心态，你迟早会被割韭菜，割到怀疑人生。13F 报告有45天的滞后性，当你看到报告的时候，大佬可能早就到货给你了。我们看 13F 报告不是要抄作业，更不是要编故事，是要学思维模式，总结这5大机构的操作。虽然各家流派不同，有的看价值，有的看宏观，有的看周期，但我们却惊人地发现了3个强烈的共性趋势。这代表什么？这代表在这些最聪明的人眼里，这3个趋势是具备绝对确定性的。趋势1 ：AI 投资进入残酷的汰弱留强洗牌期。大家注意了， AI 的无脑狂欢期已经结束了。2025年第4季，大师们不再盲目全买，他们拿起了放大镜，开始精确挑选赢家。谁是绝对的赢家？辉达它依然是众多机构的宠儿，桥水、阿帕卢萨与索罗斯都在疯狂加码，这显示华尔街对算力霸权的高度认可。但是有人被买爆，就有人被抛弃。例如阿帕卢萨清仓了英特尔，转而投向超微的怀抱，这显示资金正从广泛撒网转向那些在垂直领域拥有绝对硬体优势的寡头。没有核心技术的 AI 概念股正在被聪明钱无情的抛售。趋势2：压住具有消费韧性与周期性复苏的产业。当所有人都在看天上的 AI 时，大佬们已经开始低头捡地上的铜板。民生消费记忆体周期这种刚需成了新的避风港。在民生消费方面，波克夏居然新买入了达美乐，这显示巴菲特的接班团队预期在通膨压力下，消费者支出将回流至具备性价比与品牌溢价的龙头企业。此外 ，AI 带动的硬体升级让沉寂已久的记忆体周期进入了恐怖的爆发期。阿帕卢萨与桥水这2大巨头竟然不约而同的重仓加码了美光，这是一个极度强烈的讯号。趋势3：极度恐惧下的防御性与现金稳定性。这是我认为最重要也最该让散户警惕的一点。在美股创新高的时候，有人手里却握了几千亿美元的现金，准备等崩盘时进场收尸。伯克夏将现金储备推升至创纪录的3817亿美元，这是一个天文数字。桥水在买入 AI 的同时，同步大手笔增持黄金来对冲宏观经济波动风险。橡树资本则坚持死守基础设施与金融债权，锁定稳定的现金流。大师们在告诉你，狂欢即将结束，请系好安全带，准备好降落伞。接下来，我们就一间一间来拆解这5大神级机构的具体操作，看看他们葫芦里到底卖什么药。波克夏，股神的最后一座与11兆现金的恐惧。我们第一个要看的当然是股神巴菲特执掌的波克夏。这份25Q4的 13F 报告对全世界的价值投资者来说，有着非凡的历史意义。因为这是巴菲特正式退休前交棒给新任执行长阿贝尔的最后一季。这份最后一作透露出了一种令人窒息的防御姿态。核心动作1：现金为王，子弹上膛，但隐而不发。波克夏的现金储备在这一季创下了3817亿美元的历史新高。各位，3817亿美金折合台币大约是11.5兆，台湾一整年的 GDP 大约是23兆台币。波克夏手上的现金就占了台湾一年经济产值的一半。
因为在巴菲特的眼中，现在的美股太贵了，太危险了，他找不到任何一家公司其内在价值配得上现在荒谬的股价。他宁愿把这11兆台币放在国库券里领4%的利息，也不愿意去股市里当接盘侠。这就是在高档震荡中最极致的恐惧。核心动作2：持续减码科技与金融。巴菲特延续了前几季的砍单策略，他曾经的最爱占据头组半壁江山的苹果，在这一季又被削减了 1.02%， 同时他最信任的金融股美国银行也被砍了 1.02%。此外，亚马逊的占比也下降了 0.64%。为什么砍？很简单，获利了结，降低集中度风险。苹果在面临 AI 手机转型的阵痛期，美国银行面临降息循环的利差缩水。巴菲特在告诉你，没有什么股票是非卖品，只要价格透支了未来的成长性，就必须减码。不过，即使经历了连续的减码，苹果与美国银行依然稳居波克夏第1大与第3大的持股核心，这代表它只是在调节水位，而不是看空清仓。核心动作3：防御性建仓，买入无聊的实体资产，在满手现金的情况下，波克夏买了什么？他首度新建仓了纽约时报，占投资组合比重 0.13%。这是一个非常经典的价值投资操作。在 AI 假新闻泛滥的时代，具备公信力、拥有庞大订阅现金流的传统媒体，反而成为了稀缺的护城河资产。此外，波克夏前2大的加码重点落在了传统能源与保险，雪佛龙与安达保险这类传统能源与保险股分别被加码持股占比，分别增加了 0.45% 与 0.33%， 同时也小幅加码了我们前面提到的披萨龙头达美乐。这意味着什么？意味着股神认为，不管 AI 怎么飞，人还是要吃披萨，车还是要加油，房子还是要保险。看到这里，我知道很多人心里在想什么。巴菲特有几千亿美金可以放在那边领利息，但我只有几十万台币，我不进场搏一把，怎么翻身？这就是为什么 90% 的散户注定是输家。真正的贵族思维不是比谁冲得快，而是比谁活得久。投资市场从来就不是赌场，它是一个财富转移机制，专门把钱从急躁的人口袋里转移到有耐心的人口袋里。巴菲特敢囤11兆现金，是因为他有这一套穿越牛熊的底层逻辑，他知道什么时候该贪婪，什么时候该认怂。那么你有你的底层逻辑吗？当2026年市场真的崩盘，或者 AI 泡沫再次吹大的时候，你是会吓得砍在阿呆股，还是能像猎人一样精准狙击？建立这套逻辑，这不是看1-2支免费影片就能学会的，这需要系统性的训练，需要有人带着你一层一层拨开市场的骗局。这也是为什么我在 Press Play 为鼓励的订阅专栏里，不只给你鱼吃，更要教你怎么做钓竿。在这个专栏里，我不会给你模棱两可的废话，我会每周针对当下的盘势拆解我的操盘笔记。现在加入订阅计划，你不仅能看到我对2026年每一周的实战复盘，还能学会我独家的筹码周期判读术。只要几杯咖啡的钱，换取一个在股海里不再迷茫的罗盘，这是你今年最划算的投资连结，就在下方资讯栏。没会跟，至少要会跟，不要等到下次股灾来临才又上萃寻找同温层。桥水基金的双面刃操作。如果你觉得巴菲特太保守，不适合年轻气盛的你，那么接下来这家机构的操作你一定要看懂。由瑞达里欧创立的桥水基金，桥水是全球最大的避险基金，他们的操作逻辑叫做全天候。他们不看单一公司的财报，他们看的是全球宏观经济的周期、通膨、利率，所以桥水的操作往往反映了对未来半年总体经济的最准确预测。在25Q4，桥水展现了极度分裂的双面刃操作，一手疯狂进攻，一手死命防守。进攻端重压 AI 领头羊与记忆体霸主，桥水在这一季把资金极度聚焦在 AI 算力的底层基础设施，他们大举加码了美光与辉达，这使得辉达直接跃升为桥水投组的第3大持股，占比高达 2.6%。同时，他们也显著增持了亚马逊，看重的是 AWS 云端服务在 AI 时代的爆发力。桥水的演算法告诉他们，不管美国经济会不会软着陆，也不管川普怎么搞关税 ，AI 的资本支出是不可逆的。只要科技巨头还在军备竞赛，辉达的 GPU 和美光的 HBM 就是稳赚不赔的卖产人生意。调节端无情抛售非核心科技巨头，请注意，桥水不是无脑买科技股，
他们在买硬体的同时，无情抛售了那些看起来像 AI， 但其实护城河不深的软体股。解码最贤者的科技巨头是 Adobe， 持股占比大幅下降了 1.74%。为什么？因为生成式 AI 对传统软体公司的护城河造成了严重威胁，市场开始怀疑 Adobe 的定价能力。同时，桥水也减码了轿车平台 Uber， 下降 1.38%， 与脸书母公司 Meta 下降 1.20%。这显示桥水正在进行获利了结，把资金集中到确定性最高的硬体龙头上。防守端拥抱黄金避险与大盘 ETF， 这才是桥水最精彩、最值得你学习的操作。在重仓科技股享受 AI 泡沫的同时，桥水深知通膨反扑与地缘政治的风险，因此他们大手笔布局金属矿业，增持了全球最大的金矿商纽蒙特黄金，持股占比增加了 0.71%， 这是在对冲美元贬值与系统性崩溃的风险。更令人震惊的是，桥水在该季最大幅度的加码其实是标普500 ETF， 占比激增了 4.39%， 这让 SPY 稳居桥水的第一大持股，占比高达 11.1%。桥水在告诉你什么？当你看不懂个股会怎么走，当宏观环境乱成一锅粥的时候，不要自作聪明选股了，买下整个美国股市就是最好的防守反击策略。这就是大师的智慧：进攻时集中火力，防守时分散风险。阿帕卢萨，华尔街抄底王。第3位登场的是华尔街最传奇的抄底王，对冲基金大佬泰珀执掌的阿帕卢萨。泰珀的风格是出了名的凶悍，他擅长在市场极度悲观的时候重仓压住周期性反转的产业。他在 25Q4 极限操作堪称教科书级别。操作1，强力压住记忆体周期，狂买美光。如果说波克夏是防御大师，那泰珀就是进攻狂人。他对周期性爆发极具信心，在 25Q4， 他像发疯一样的狂加码美光，投组占比大幅增加了惊人的 4.17%， 这时美光直接跃居阿帕卢萨的第4大持股，占比达到 6.3%。 各位请注意这恐怖的共识，桥水在买美光，阿帕卢萨也在狂买美光。当2大神级基金在同一个季度重仓同一档股票时，这绝对不是巧合。这告诉我们什么？HBM 的供需缺口比市场想象的还要严重，这不是普通的涨价，这是暴力缺货。操作2，科技股的两极化操作，加码软体，抛售硬体老二。在科技股方面，泰珀展现了极高的敏锐度，他大举加码了脸书，占比增加 2.22%， 与 Google 占比增加 1.83%。这2档目前分别位居投组的第5大与第2大持股。他看中的是这2家巨头在数位广告复苏与自家 AI 模型变现上的潜力，但是在硬体端，他做了一个大胆的决定，大举减码超微，占比下降了 1.96%， 这是他该季第2大的减码标的。为什么？因为在 AI 晶片市场，辉达的护城河太深了，老二的生存空间被严重压缩。泰珀选择在超微股价相对高档时获利了结。同时，他也无情地出清了那些表现平庸的金融服务股，如 Fiserv 与 Truist Financial。这就是泰珀的风格，居无存菁，绝不恋战。操作3，广泛减码中概股，但核心信仰不灭，突袭南韩。最让我佩服的是这一手，泰珀过去几年是华尔街少数敢重仓中国资产的大佬，但在 25Q4 面对中国宏观经济的疲软与政策的不确定性，他选择了战术性撤退。他第1大的减码标的就是曾经的最爱阿里巴巴，占比下降了 2.81%。同时，他也减码了中概网络 ETF 百度与京东。但是各位请看清楚，即便遭遇了大幅减码，阿里巴巴的占比仍高达 11.0%， 依然稳坐阿帕卢萨的第1大重仓股。这代表泰珀对中国资产的核心信仰并没有破灭，他只是在做高出低进的波段操作。最有趣的是，他在减码中国的同时，大幅新建仓了南韩 ETF， 占比达 2.66%， 这是该季第2大加码重点。为什么买南韩？因为南韩是全球半导体与记忆体的重镇，买南韩 ETF 本质上就是在买三星和 SK 海力士，这与他重仓美光的逻辑完美契合。他在全世界扫货记忆体资产，这就是顶级大佬的格局，不只看个股，还看国家队。索罗斯基金，金融大鳄的精准狙击。
第4位是让各国央行闻风丧胆的金融大鳄索罗斯基金。虽然乔治·索罗斯已经退居幕后，但这支基金依然保持着其毒辣的眼光与狠辣的手段。他们的每一个动作都在告诉你市场最真实的残酷面。狙击1，核心科技巨头高度集中，重仓微软索罗斯基金的操作很直接，谁最强我就买谁。亚马逊稳居第1大重仓股，占比高达 7.3%， 而 Google、微软、辉达与苹果等科技护城河企业全数名列前10大持股。特别值得注意的是，在科技股的操作上，该季索罗斯特地加码了微软，使投组占比增加了 0.72%。索罗斯团队看准了微软在 Copilot 企业端应用的变现能力，这是 AI 领域最确定能赚到真金白银的商业模式。索罗斯不相信故事，他只相信现金流。狙击2，防御避险及挖掘精准新标的。索罗斯也是一个随时准备好降落伞的人。因应全球避险情绪升温，索罗斯新建仓了黄金开采商 New Gold， 占比增加了 0.97%。此外，索罗斯基金展现了其在初级市场与新兴科技的敏锐嗅觉。该季资金精准涌入了几个新标的，前3大加码与新建仓分别为加码算力租赁平台 CoreWeave、新建人力资源软体 Dayforce 以及新建基因检测公司 Exact Sciences。这显示索罗斯不仅买巨头，也在积极寻找下一个10年的独角兽。狙击3，毫不留情的清仓断舍离。传统产业索罗斯的卖出从来都是不留情面的。该季最大幅度的减码是包装巨头 Smurfit Westrock， 持股占比大幅下降 3.6%， 同时也减码了标普500等权重 ETF。与菲特娱乐在清仓名单上，索罗斯完全出清了传统车厂福特汽车，这代表他对传统车厂在电动车转型战中的彻底绝望。同时，他也清仓了中国大型股 ETF， 显示索罗斯正在毫不犹豫地调整传统产业与海外市场的铺线，将资金全面撤回美国科技本土。橡树资本不良资产之王的布局。最后一位是由霍华德·马克思领军的橡树资本。如果你不知道霍华德·马克思是谁，只要知道连巴菲特每天都会准时阅读他的投资备忘录就够了。橡树资本是全球最顶尖的不良资产与信贷投资机构，他们擅长在别人恐惧的深水区里淘金。布局1，极端的防御性布局。橡树资本的投组完全不按华尔街的常理出牌，你看不到辉达，看不到苹果，他们维持着极度稳健的部署，且持股高度集中。前2大重仓股是谁？能源服务商 Expro Group 占比高达 12.3%， 航运股托姆轮船占比 11.6%， 光是这2家公司就占了近1/4的投组。前5大还包含金矿商样格鲁、黄金阿散蒂、制药厂英德维尔、汽车零件商 GTX。这印证了橡树资本的核心策略：不碰泡沫化的科技股，死守以能源、基础设施、贵金属与特定价值资产为主的布局。他们在等待经济衰退时，这些实体资产将发挥强大的抗跌属性，这是在为可能到来的硬着陆做准备。布局2，挖掘被低估的基建与生技。但是橡树资本并不是完全与科技脱节，在新建仓方面，独立电力生产商 Talon Energy 为该季的重点，以迅速跻身投组第9大持股。橡树资本看准了 AI 资料中心对电力的庞大需求，正在布局基础设施板块。此外，该季最大幅度的资金投入居然是新建仓了临床阶段的生技公司 Arroway Therapeutics， 同时也加码了比特币矿器核心科学公司。霍华德·马克思总能在那些被市场抛弃、面临重组或转型的公司中找到被严重低估的价值。布局3，大幅减码核心重仓，严格控管风险。橡树资本最值得散户学习的是他们的纪律。他们透过大幅减码来降低单一资产的集中度风险。前2大减码标的正是他们前面提到的核心重仓股托姆轮船与 GTX， 赚钱了就收回一部分本金，这在华尔街叫做 rebalancing。在清仓方面，该季完全出清了肉类加工巨头 JBS 与购物中心营运商 CBL 等部位，绝不贪婪，见好就收。投资人该如何破解机构的名牌？我们花了这么长的时间拆解了这5大巨头的底牌，现在最重要的问题来了：作为一个资金有限的散户，你该如何应用这些资讯？听清楚了，不要无脑跟单。我给你3个实战的观察指标。实战指标1：寻找英雄所见略同的共识，在金融市场里追踪大师们共同看好的交集点，
往往代表该产业具备极高的确定性。总结这一次的 13F 报告，谁是交集点？辉达与美光，这是桥水、阿帕卢萨与索罗斯等多家机构重叠度最高的核心标的。这告诉你一个不争的事实 ：AI 算力基础设施与高频宽记忆体的产业地位目前无可取代。只要逢低，这就是你投组里必须要有的核心防护盾。实战指标2，辨识分歧背后的逻辑。当大机构对同一档股票出现对立操作时，你千万不要跟着瞎起哄，你必须回归自身策略。以亚马逊为例，它是25Q4意见最分歧的热门股，桥水与索罗斯看好它的云端运算成长，大举加码，但波克夏却因为估值考量或策略收缩大幅减持。这时候你要问自己，你是一个追求云端转型爆发力的成长型投资人，还是跟巴菲特一样更看重估值安全性的价值型投资人？没有对错，只有适不适合你的风险承受度。你要建立自己的判断，而不是当墙头草。实战指标3，学习资产配置与对冲思维，这是我今天要教你们最重要的一课。不要只盯着机构买了什么科技股，你要用显微镜去观察他们如何保护获利。你看看这5大机构，虽然 AI 仍是主轴，但他们在干嘛？巴菲特满手现金买保险、买能源，桥水买黄金、买大盘 ETF， 橡树死守航运跟不良债权，帕卢萨买南韩 ETF 分散风险，能源、矿产现金比例的提升，成为了华尔街巨头最重要的轮动与对冲方向。这是在警告你，在2026年，如果你把所有的钱都单押在1-2只科技股上，一旦宏观经济出现反转，你将面临灭顶之灾。你必须在重仓科技股的同时，适度配置现金或防御性资产来应对震荡。最后，我必须再强调一次，在参考这些华尔街巨鲸的动向时，你必须留意 13F 报告先天带有45天的滞后性。我们现在看到的是机构在2025年12月31日的持仓快照。在这1个多月的时间差内，总体经济环境、企业财报、川普的政策可能已经发生了剧烈变化。机构完全有可能在第一季初，趁着散户看到 13F 报告疯狂涌入的时候，已经在高档获利了结了。因此 13F 报告绝不是让你明天开盘去无脑跟单的短期买卖讯号。保持独立思考，不要当那个最后接棒的笨蛋。它是一张战略地图，帮助你了解大资金对中长期产业趋势的判断。看懂这张地图，你才能在这个吃人的资本市场里找到属于你自己的避风港与金矿。今天的内容资讯量很大，我想问问大家，这5位大佬的操作，你是比较相信满手现金的巴菲特，还是狂买美光的太破？在下方留言告诉我你的选择，我会在评论区和大家一起讨论。如果这集影片帮你避开了市场的陷阱，请不吝啬帮我按个赞，订阅我的频道，开启小铃铛。记得点击资讯栏的连结，加入我的 PPA 专栏，让我们一起在2026年的市场里富贵险中求。我是麦门，跟着大佬的思维走，再融入自己的判断力。我们下个影片见。